气象沉积炉，也叫各种 CVD 涂层。低涂负荷的刀片呢，使用寿命、耐腐蚀性和耐磨性都有非常明显的提升。CVD 的核心啊，就是这4个大罐子。那加热塔和冷却塔用于套在反应式上面，用来升温和降温。当然还有金属气源发生器、自主研发的设备操作系统，以及用于废弃回收的中和微米级的氮化钛。只要把刀片放到反应室，加热到1000度左右的时候，再往炉子里通过次氯化钛、氮气和氢气，它们3相遇之后，在刀片的表面翻匀覆雨，生出来的氮化钛分子一点一点沉积在刀片的表面。反应结束后呢，我们再套上冷却塔，冷却4到6个小时之后，灰扑扑的刀片这套不会蜡里透透，而且结合力很好。像碳化钛这一类，不管是直接熔融还是用电动方式，都很难。